大家好啊，我是优步。今天我们讲一下中阴身。中阴啊，又叫中韵、中有，就是五音和五韵的意思。所谓音和韵啊，是指色、受、想、行、识这五种。这是三界众生生命的组合元素。音呢，是唐朝以前旧的翻译，而韵呢，则是唐朝以后新的翻译。三界众生称为25有。所谓的有就是有五蕴，而不出三界呢，则是被五蕴所困。所以要想了脱生死，就是出离这个有五蕴的三界。我们中国民间有一个说法，这个说法就是跳出三界外，不在五行中。在这里把佛教中的五蕴演变成了中国思想的金、木、水、火还有土这五行。其实五行的相生相克仅仅是属于这个物质的世界，而佛教所讲的五蕴是指物质世界和精神世界，而五蕴之一的色蕴就全部涵盖了所有的五行，而其余的四蕴呢，则是属于精神世界。精神世界与物质世界的结合就成为了三界众生的活动现象。我们根据《俱舍论》第10卷所讲，中阴身它其实是有5个名字的，分别是一生身、求生、实相、中有和起。这是根据其性质所划分的，就像一意求生而得化身，因此就被称为一生身。怎么来理解呢？就是说中阴就是神识，而神识呢就是中阴，它往哪里去是随着它的念头。这个念头它不能自己做主，这个念头多半还是随着业力。如果自己能做主那就说明这是一个念佛功夫很好的人，他不是一般的人。因为一般的人是被这个业力所牵引的，而这个业力呢，用我们现代的话来说就是你的嗜好以及你的爱好。这个关系很重要，就是说你喜欢什么，它会对你造成一定的影响。而这个中阴身呢，又因其经常喜好巡查当生之处而名求生，以各种喜爱的气味来维持和营养他们的身体，所以故名食香。因为是处于此生的败坏到另一生的出现之间的过渡期，所以中阴身又叫做中有。它能够产生生命过程中的另一个身体，而它本身呢，却不是即父母等源即自然而生，因此它又被称为起。有福报的中阴身是以好的香气作为它生长的食物，而无福报的中阴身呢，则是以恶臭的气味作为它的食物。凡是中阴身都有神通，也就是说，所有的中阴身都能够见到我们肉眼所不能见到的事物。
中阴身的阶段啊，究竟能维持多长时间呢？这里面有不同的说法，有的说是一直到另一期生命的开始为止，不论多久都叫中阴身。还有的人说中阴身的生命啊只有7天，不过它可以死了又生，生了又死，一次又一次的受生为中阴身。但是啊，古来佛教所相信的是根据大毗婆娑论所说的，也就是说人死之后啊77日为中阴。因此啊，而有人在死之后77日内设斋供养，做布施，做功德，祈祷冥福，超度亡灵等佛事，也就是我们普通人所说的烧期。烧期啊，就是从死者去世之日起算，每7天呢为一个忌日，称为头七、2期、3期、4期、5期、6期和末期，一共啊49天。民间啊有一个传说，说人呢有3魂7魄，而人死之后呢，每一年啊去除一个魂，每7天呢去除一个魄，3年之后啊魂尽，而期满啊则魄尽，所以啊要过7期和3周年。民间啊还有另外一种说法，就是据说死者啊从去世之日起啊，在49天之内，每隔7天啊，阎王啊要审问亡魂一次，故7期啊又被称为过期灾。在烧期时啊，丧家啊要在大门口挂白纸灯笼，表示啊家里面有重孝。头七啊则在家里面设灵牌、焚香、明烛，贡献啊酒肴以及祭奠。而余下的6期啊都是到坟地去画纸钱。不过啊49天是指大多数，当然这里也有少数啊不到49天，但他缘成熟之后啊，他就去找他的身体去了。还有少数的49天到了，但是呢他还是不会离去，还是留在中阴里，甚至啊有的还留在中阴里面好几年，乃至于啊好几十年的。不过这种现象啊就属于极少数了。要想知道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形的出现呢？那是因为啊他对世间还有所留恋，放不下。比如说他自己住的房子他非常喜欢，他家里边的庭院啊他很喜欢，所以说他舍不得离开。还有些人呢，他死之后中阴身呢不去投胎，他就还住在这个房子里头，这也就是我们世间所谓的鬼屋。可是要问了，为什么他没有离开呢？那是因为或者他有喜欢的东西，他放不下他喜欢的东西，比如读书人舍不得那些个书和本儿，其实也是比较麻烦的。所以啊佛教教给我们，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也就是说你可以去欣赏它，但是不要有占有的念头，不要有控制的念头。一旦你的控制和占有的念头很强烈，往往啊就会造成这种现象。这种现象发生的时候啊，你死了之后，你的灵魂就会守在这里，不去投胎。对自己的身体啊，有些人放不下，很是爱惜，那么这种人啊，就很有可能变成什么？对的，他会变成守尸鬼。那这个守尸鬼就是他不离开他的坟墓，
他认为坟墓那个身体啊是他，所以啊他舍不得离开，往往啊要经过很多年他才会离开。这些常识啊，其实我们也都是需要知道。不过其实啊，人死之后啊，在另一期生命的出生之前，这段时间啊，我们叫做中阴。三界六道的所有众生啊，死此生彼，都需要经过中阴的阶段。但无色界的众生啊，是属于定界，他们没有色蕴，所以呢，无色界的众生是没有中阴的。以《大宝积经》第56卷，也就是入胎藏会啊，根据这里面所记载，由地狱众生啊而转的中阴，他们啊普遍容貌丑陋，如烧焦的枯木；而由旁生所转的中阴呢，其色如烟；而由恶鬼啊所转的中阴呢，其色如水；而欲界的人及天所转的中阴啊，则带有金色；色界众生所转的中阴啊，形色鲜白。因此啊，中阴身的形状有两手、两脚，还有四脚、多脚，或者是没有脚。他们啊，都是随着他们生前的形象而显出不同类的身相。又根据《俱舍论》第9卷说欲界中的人的中阴啊，身量啊像5、6岁的小孩，而欲界的菩萨之中阴呢，则如壮年人的身量，而且啊相貌杰出。当其啊入胎投生之时啊，必定啊有光明照耀。而色界的天人的中阴啊，则形量圆满，和他生前是相同的。根据《大乘一章》第8卷所说，欲色二界众生啊，一般啊皆有中阴身，唯上善及重恶众生死后啊，则立即往生净土，或转生善类，也或者直堕地狱及恶鬼处。所以啊，没有中阴。以重恶的众生的业感而言，为造忤逆罪者没有中阴。就是说，一般人啊都是有中阴身的，但是啊，修行特别好的人，到时候啊佛来接引，可以啊直接往生，不用经过中阴。因为啊临命终时啊，阿弥陀佛的第19愿就是勤修我皆引愿就现前。阿弥陀佛啊与观音、世至、西方圣众啊拿着莲花来接引我们的神识啊很快就会到莲花上去。莲花的一闭一合弹指间啊，就到了西方极乐世界7宝池8功德水里面去诞生。所以啊，这个过程啊是不需要经过中阴身的。而造业特别严重的人呢，比如造了5无间罪的人，他也不用经过中阴身，而是直接堕落无间地狱，去感受无间地狱的无尽痛苦。这些说法啊虽然不尽相同，但是啊都表明了中阴身的存在。从以上的经论资料所见啊，凡是众生啊，若是在欲界或者是色界，当然啊，这其中除了大善或者是大恶之人啊，能够死后直接升天或者是坠落之外，
其他的都会经过中阴身的阶段。它呀不属于任何一道。当它所带投生的因缘成熟啊，就会以入胎和化生的方式确定投生的类别。在未投生之前啊，可有转变其投生类别的方法，比如闻得佛法，或亲属为其祈福供养，做种种佛事，便能影响这一中阴身的前途上升。如果由于积怨难消，再加上亲友和仇敌的干扰，也会使中阴身改变方向而堕于恶道。所以西藏密宗特别重视中阴身的救度法，即使是在显教也主张临终的助念和七七的超度，以佛法来救济中阴，招请中阴身来听闻佛法，化解心结，减轻烦恼，也以佛法的力量使得有缘的鬼神欢喜，以此为其结善缘的功德，以达到超度的效果。至于上善与极恶的人其之所以没有中阴身的原因是在于他们没有等待因缘的必要。就好像有的人在大学还没有毕业的时候就已经办理好了出国留学的手续，或者是已经被某个公司或者政府机关预约招聘了。所以这种人在毕业之后不需要等待工作的机会，或者是到处去找工作。这也许是因为他们的家庭背景或者学业成绩优于一般的学生所致。而相反的呢，如果出生便沦为猪、牛、羊等这样的家畜，则表示出生以后已经决定了他们被人宰杀作为食物的命运。因此如果积极修行，努力为善，信心深厚，愿力坚固，就没有堕落三途的恐惧了。只要以信愿和修行的力量自利利人，上求下化，便会依信心而往生净土，依愿心而修菩萨道。不论生于佛国或者是生于娑婆，都是直来直往，毫无彷徨等待的现象。所以对信愿具足的佛教徒而言并没有中阴身的过程，也不必要他人以中阴身的救度法来超度自己。好，谢谢大家，我是优步。